天下第一猛将一战，今日纵然战死，也无悔了。 袁绍军还真是勇猛！小莫，这两人一起上，有希望吗？你们正在等什么？一起上啊！安静，痛快，好，快！ 吕布，来接我一招！我懂了，这种感觉，我这次肆无忘我，无所顾忌，仿佛自己已是天下无敌，只是徒有一刹那的快感，却失去了临阵必须的冷静。文丑大人，他终于下决心了。文丑。 这次要让多少招？我们有三个人，请让30招。文丑大人，这……好好感受吧。